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啊，咱一生中间会有真侪无同款的试探、诱惑，可能拄到金钱的试探，会拄到名声、地位的试探，也拄到美食的试探。咱今日要来对付咱生命中间的这个问题。那么，领受上帝话，进行咱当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你透过你的话语来成做阮生命的帮助。主啊，在阮的人生的过程中间，有时会拄到真侪困境、真侪诱惑、真侪挑战。感谢主，你透过圣经中间所记载这些人物，因的生命特质，去超越过因人生中间的困苦，会当成做阮的帮助。所以这时主，阮恳求你打开阮的目睭，互阮会当注视伫你的话语顶面，会当了解你的话语，会当照安尼去行，来应供你的圣名，也互阮领受利益。阮恳求主你帮助阮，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咱顶礼拜有讲到约瑟被伊的阿兄卖去卖予伊是玛利人。咱今日要继续来看这个故事。这个故事继续安尼写，讲约瑟被伊是玛利人吼，带到埃及，然后卖予埃及王的一个侍卫长叫做波提法。圣经中间安尼记载讲，上帝甲约瑟三甲弟弟，予伊逐项代志拢真顺利。所以波提法真喜欢约瑟，伊也对约瑟的生命中间去发现讲。哦，有一个上帝在照顾伊，所以伊管辖各项事拢真顺利，所以伊就予伊做管家来管理伊一切的家务。圣经中间讲，所有的代志拢交予伊管，哦，除了家己啉食以外，伊拢唔免插，哦。所以约瑟是值得会当交代的人。然后圣经记载讲，约瑟生了真水，哦，英俊飘撇，结果安那？人外在生了水吼，实在是真优势，但是吼，却也是一个真大的挑战。因为波提法的某出去爱着伊啦，所以伊就三番两次吼，拢咧诱惑伊，但是约瑟拢来拒绝吼。因为约瑟讲，我的主人遐尼信任我，所有的物件除了某无交代我以外，其他拢交代我，我才会当做这款无道德的代志。来得罪上帝，所以就严严拒绝这个波提法的某的引诱。但是虽然安尼吼，这个波提法的某吼无放弃，一直在诱惑伊，一直在诱惑伊。结果有一天吼，约瑟入去厝内底办代志的时阵，突然间所有的家仆拢无伫个，哦，无人看见吼。这伊女主人吼，就揪掉约瑟的外衫吼。然后来引诱，但是约瑟的，吼，的逃开吼，啊，自己走去外面，啊，外衫煞藏伫这个内底，去予这个约瑟，这个波提法的某摕着这个外衫吼，然后这个波提法的某见笑当生气吼，就叫所有家仆入来讲，啊，迄个希伯来人吼，要迄个糟蹋我吼，要侮辱我。啊！伊个先生倒来了吼，伊嘛安尼来斗，结果啊，约瑟煞受吼侮辱吼，被陷害，去掠去王室个家奴中间。这是咱今日所看个故事吼。咱看见着这段故事中间吼，看到这个约瑟伊人生个第二项功课吼。咱顶回讲伊第一领衫是这个彩色个衫吼，这是讲伊家庭中间个问题。第二领衫就是去用脱去这个外衫吼，是代表伊人生中间的另外一个诱惑，另外一个问题吼。啊，咱看起着吼，这个诱惑吼，其实对约瑟来讲吼，是一个真大、真大、真可怕的引诱吼。因为这个诱惑吼，有几个真重要、致命的吸引力。咱一项一项来看，第一项吼，这是一个美食的诱惑吼。那理解的讲，约瑟是一个出外人，伊阁是单身，而且呐，照咱顶回读的圣经讲，伊是十七岁的时阵吼，去用卖掉对无吼，所以来到这个时阵吼，可能
个十外岁尔吼，是一个青少年。啊，菩提法的某，这个时阵来引诱伊吼，这实在是真可怕。啊，有人可能会讲，可能菩提法的某吼，个老个歹啦吼，所以吼，有些较无受引诱吼。当然，圣经中间无讲伊生做啥款吼，嘛无讲伊年纪吼，但是咱照常理来推测了吼。菩提法是当时阵吼，埃及这个大国的司会长吼，所以伊的地位真高，有真大的权力，是一个大官。所以照理讲啊，咱安尼来推测讲，伊的某应该袂讲介歹吼。啊，而且吼，上个重要就是讲吼，当伊某打这件代志吼，要侮辱这个约瑟的时阵吼，菩提法就相信。啊，那家己的某个老个歹吼，可能有那袂相信啦吼。啊，所以吼，咱会当根据安尼去推测讲，可能毋是真老，也袂真歹。吼，啊，而且圣经中间讲，这个菩提法的某吼，你发好啊，本来圣经讲，伊可以让眼目传情，用目睭起来教吼，啊，用话语来一些引诱吼。所以这时阵对这个拄拄啊打青年的约瑟吼，这实在是一个真大真大的诱惑。第二项。咱来理解讲，波特华的太太吼，其实是对约瑟有相当大的权力个。咱看到约瑟虽然是厝内底管家吼，看下那是就总管吼，负责管理家中的一切代志，但是基本上依然是奴才啊，是奴仆啊。咱来理解就讲，当时阵迄个时代吼，迄个奴仆毋是讲请人请来鸟，奴仆是属于主人的财米。主人对萝卜有生杀大权，等于讲意思讲，伊要这萝卜活，这萝卜得当活；伊爱这萝卜死，这萝卜都无可能活。所以，咱来理解来讲，菩提法的太太对有极大的权力哦。如果伊呐顺探菩提法的某的意思的要求，可能伊对迄刚开始的一帆风顺哈的平步青云。但是相对咱来理解讲，违背菩提法的某的意思吼，安尼系啊下场就无真好势吼。咱看起后来被侮辱，向掠去关吼，所以这是权势的压力。第三项嘛是真重要，就是讲无人知啦，啊，这是一个真重要的因素。圣经中间讲，有一天约瑟去厝内底办代志，迄个时阵一个家仆嘛无伫个，意思来讲吼。约瑟若答应，除了菩提法的太太甲约瑟以外，无人会知啦。只要两个人无讲，这项代志是一个秘密。啊，咱人咧犯罪吼，拢是安那，咱若准别人唔知，伊先开犯罪。所以这个时阵是真大真大的一个诱惑哦，有美色的诱惑，有权势压力，啊，佫无人知。这对于约瑟来讲吼，这是真大真大的一个引诱。伊面临一个真重要的决定吼，伊会当接受，或者是拒绝。接受，伊可能对他开始的享受荣华富贵，但是安怎失去宝贵的灵魂？但是伊选择拒绝，就是坚持家己的尊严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的人生吼，嘛会拄到真侪诱惑，唔单单是美色的诱惑，有可能来自金钱，来自关系。来自名利地位的诱惑，咱看见约瑟的生命，予咱一个真宝贵的典范。伊安怎去坚持真理，安怎去面对生命中间的诱惑，是咱今日爱来学习的。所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约瑟面对诱惑的三个原则，咱一个一个来学习。当咱面对着生活中间的诱惑的时阵，咱得当赢过这个诱惑。第一项吼，伊个第一个秘诀就是上帝甲伊三甲地带。约瑟之所以会当抵抗诱惑个第一个上界重要原因，就是讲上帝甲伊同在啦。咱看见着圣经中间讲，上主甲伊同在，予伊事事顺利。即句话其实是约瑟个故事个一个真重要重点吼。简单地。三十九章这章中间，咱都也读的这章中间，这句话一再重复哦。你看第二节、第五节、二十一节、二十三节，
圣经的作者拢写讲，上主甲约瑟三甲之地，伊要传达一个信息，就是讲，只要有上帝的同在，一切代志拢会顺利，咱就会得到福气。兼差伫困境中间嘛是相款，约瑟做人的路在，因为上帝甲伊同在，所以逐项事拢顺利。约瑟去用掠去关，伫家家中间，因为上帝甲伊同在，所以各家家的这人嘛真介意约瑟，所以予咱一个真重要的提醒，就是咱人生中间无论遭遇着啥物款的代志，只要有上帝甲咱同在，咱拢会当靠主来得胜。咱看记着约瑟就是依靠上帝的带领，无去用引诱，予家己失去对上帝的忠心。虽然伊明白这诱惑真大，无接受诱惑的结果会真惨，而且无半个人知影，但是伊敬畏上帝。伊明白讲啊，这件代志得罪上帝，虽然无人知，但是上帝是无所不在、无所不知的上帝，所以伊无接受这个诱惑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这就是上帝跟咱同在的一个真大、真大所带来的祝福甲快乐。安尼，咱来期待讲，会当甲上帝同在吼。牧师有以下三项提醒，第一个就是讲。你若要甲上帝同在吼，你着爱，互你的心会当渴慕去追求接近上帝。咱来理解一点吼，对圣经中间，咱会当看出吼，其实上帝最爱甲咱同在哦，只是咱常常无爱亲近伊啊。圣经中间安尼对咱讲，这是上帝的应允哦。伊讲，伊若求救我，我就应允伊。伊伫患难中间，我要甲伊同在，我要救伊，互伊尊贵。这是上帝明明对咱讲的一个应允呐。咱伫任何时间，如果咱若愿意求救上帝，上帝拢会帮助咱。兼使伫患难中间，伊也要甲咱同在，互咱尊贵。所以第一项就是咱来学习的，就是讲爱去渴慕追求上帝，爱亲近上帝。这是咱第一个心态爱建立的。第二项，咱来理解的讲，有一项物件要阻碍咱甲上帝亲近。就是甚物，就是魔鬼啦。所以咱理解这個，咱就理解来讲，咱唔通让魔鬼留地步吼，让魔鬼留地步哈。其实咱台语的圣经翻译了真好了哈。咱翻译做讲，咱唔通将空棒留予魔鬼啦，哈，唔通为魔鬼留空棒。咱知影，咱若手有一个空吼，迄细菌就会入面嘛，咱人就会破病嘛。相反，如果你若生命你的灵性有一个空棒，让魔鬼去攻击，安尼，咱应该属伫上帝的心，就叫魔鬼夺走去。所以新翻译的圣经来讲，唔通让魔鬼有机可乘，然后伊有机会啦。啊，咱生命袂当让魔鬼有机会去攻击咱。咱看起圣经中间有一个人，叫做大卫。但必须合上帝心意的人，伊是真爱追求上帝、甲上帝同在的人。但总是吼，放松去。吼，伊的军队伫外面咧小战，结果伊家己啊啦。圣经中间讲，伊生活上放松啊，困到日头要落山的时阵，吼。啊，有啥物一个人会困到日头要落山？就是暗时无要困，放松嘛。吼，放松。放松的结果就是怎样，真容易被魔鬼攻击，就犯罪嘛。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咱不能让魔鬼有空棒，通攻击咱。这是第二项，咱来注意。第三项，咱会当有一项代志会当帮助咱去对抗魔鬼，就是将上帝话放伫咱的心中。圣经中间讲，真理要让咱得到自由。上帝的真理会当帮助咱。提醒咱唔通陷入伫迄罪恶中间。这些人安尼讲，讲少年人得用啥物清洁伊的行为，是爱遵行你的话。我一心对追求你，求你唔通让我偏离你的命令。我要将你的话藏伫我的心内，免得我得罪你。所以意思是讲啊，咱若将上帝话藏伫咱的心中，常常去思考，去代替遐误会的思想的时阵。你心中想一挂好的物件时，歹的代志就袂对你产生影响。
所以你较无对上帝、甲上帝同在，你都爱较无亲近伊，唔通让魔鬼留空棒啊！然后日日去思想上帝话啊，这是第一项，甲上帝同在。第二项哈，咱面对忧患哈，咱看到约瑟的第二步就是啥呐？严严拒绝哈。在约瑟的故事中间哈，咱看见到，伊面对忧患所采取的态度就是啥呐？拒绝啊！咱圣经中间讲，约瑟拒绝伊，对伊讲：，讲我的主人将一切拢交予我管理哈，除了你以外，伊无啥物又无交予我。因为你是伊的某，我怎样会当做这款无道德的代志，得罪上帝？所以伊一开始就是来拒绝哈。如果约瑟若无徛掉立场，伊马上就喊对哈。伊采用的方式就是拒绝这菩提法的某的诱惑。所以咱对这吼，咱有两项思考。第一项就是唔通丢毒啦。咱人吼会受引诱哈，就是咱拢留一点仔机会。和迄引诱咱的物件，啊，讲我去考虑一下啦，哈，啊，我去想一下哈。如果咱若无马上拒绝，这诱惑会不断去攻击咱，啊，人讲叫做夜长梦多啦，啊，所以要是马上无丢毒，马上拒绝，啊，而且呢，咱看起着哈，菩提法的某吼，应该是哈，咱若用华语讲就是讲。一个有恒心的犯罪高手了哈，伊就是不咧放弃的啦哈，所以再三去引诱这个约瑟哈，面皮嘛真高，约瑟已经表明伊的态度啊，咱看见着约瑟的态度是安那，非常坚决，啊，圣经中间哈，咱来看和合本的圣经哈，其实大部分圣经嘛是安尼写的，伊讲后来伊日日甲约瑟讲哦，来引诱约瑟哈。约瑟呐，无听伊的话，无甲伊困，无甲伊作对啦，哈！不听从他，不与他同寝，不也不和他在一处，哈！这叫做三不政策了，哈！用三不政策哈去抵挡伊，太多真坚决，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咱面对这诱惑的时阵吼，咱一定要用真坚决的态度去抵挡，别当做就是别当做，唔通吼对方有一点点啊。歹念头，有一点点仔机会，一点点仔啊希望，哦，这是咱来学习的哈。然后咱最后来看约瑟的第三项，啊，伊的闭关啊，就是得走。哦，克服情欲的引诱，上佳好的方法就是得撇伊啦，卖接近伊。哦，咱理解来讲吼，魔鬼撒旦借着这个引诱哈。是一再咧攻击你，哈，无将你拍倒，绝对唔甘愿啦，哈。所以有时阵咱一直抵挡，哈，其实咱唔免安尼做，咱为一个上较简单的方法就是逃走嘛。咱看见着约瑟最后就是用这款的方法逃走嘛，离开迄个现场嘛，哈。有人讲吼，约瑟逃走了，哈，叫叫入去家家内底关，实在是无真好，对无？但是牧师问你，是家家较好，还是地家较好？要是叫人家去家家关，但是安那，伊的心灵得到真大的自由甲逃亡，无搁再受罪的天判，无搁再受情欲的试探。啊，伊若接受，虽然未去用关伫家家，但是安那，伊的人生就失败，离开上帝，进入地家。永远受到这款的捆绑，啊，所以咱来理解，伊得走，哦，虽然得走了，咱知伊去用掠去家家，很重视，伊伫这顶面得胜，伊加嘛，当然，互咱一个提醒，咱有时阵的犯罪，拢是因为咱过头自信，哦，咱掠做咱家己是正直的，所有的罪过，咱拢会咱赢过。但是咱来理解，人的软弱往往是因为过头自信啦。咱台语有一句话讲啦，会阴湿的拢是安那会受的嘛。啊，因为咱会受，咱会想讲啊，这我会晓。结果往往唔知家己的软弱，家己的限制。圣经同咱讲吼，情欲的代志有真大真大的能力，
亲像一块真大的吸铁相款吼。你知吸铁吼，你哪里接近伊，就是迄吸的力哪大嘛。你只有远远离开伊，才袂受伊影响。所以圣经在咱讲啦，这是诗篇第一篇的第一节讲：无将歹人的计谋，无徛罪人的道路，无坐污蔑人的座位。吼，咱来注意吼，即讲。无徛罪人的道路，啥啦？你唔通伫罪人的道路顶面停留啦！你赶紧走！咱知影有人啊，譬如讲，你伫迄路边看人伫遐咧跋脚，啊，你着徛伫遐看，看久了你着落去跋，因为你伫遐停留，你着受伊吸引。拄着重要的代志嘛，相共。你若停留伫现场，过无偌久着受引诱。真侪罪恶拢是安尼，所以就是赶紧离开，啊，赶紧离开，唔通停留伫犯罪的所在。有时阵咱就是安尼陷入去，所以伫魔鬼撒旦的势力下面，咱需要伫上帝面前谦卑承认家己的软弱，求上帝来帮助咱，千万唔通过头自信。如果你所徛起的所在充满了引诱，你阁无法度抵抗，就学习约瑟。紧离开，兼且必须要放弃家己的外衫，咱来损失一挂代志，搁强有弱，但总是安那，咱来勇敢拒绝，咱来逃走，逃去甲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内底，受伊保护。耶稣基督嘛，咱提醒，耶稣用这个譬如，同咱讲，如果你拿一只手、一只脚，互你犯罪，将伊斩起来，切掉。讲欠手欠脚得到永远的活命，比脚手拢齐全，比迄入永远无化气的烈火中间较好。耶稣用这譬如是咧对咱讲吼，咱生命中间迄款会影响咱无性格、无合真理的代志，爱一尽将伊扫除，予咱纯洁的心灵得到主的保守。亲爱兄弟姊妹。咱今日看见着约瑟面对这个人生中间这诱惑，虽然因为伊安尼付出代价，被掠去加牢内底关，但总是伊抗压这个诱惑。咱求上帝帮助咱，予咱生命中间的诱惑咱的物件拢离开咱，予咱得到伊的保守。咱下礼拜要继续来看啊，虽然伊被关伫加牢中间，上帝安怎？予伊即个困境中间，超越过人生中间的挑战甲试炼，咱当心来记得。是阮的主，阮恳求你甲阮三脚之地，伫人生中间有真济来自外在的诱惑，包含金钱、美色、名声、地位。主啊，这些物件拢吸引阮离开你，求你怜悯阮，求你保守看顾阮的心，予阮会当。一心倾倒伫你，有你甲阮同在，拒绝遮个罪恶，予阮会当得胜来到你的视角下面得到你的看顾。恳求主你保守看顾，圣灵教会所有兄弟姊妹，予阮会当安然自在，活踮伫你的稳定中间。阮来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